我们今天呢，就来去嘉义呢市立美术馆，新的哦，它就在火车站走过来这边旁边而已。嘉义市立美术馆 ，Let's go！那这个嘉义市立美术馆呢，它最近呢在做一个试营运，然后现在来的话呢不用钱，所以呢我们先来看看说它到底里面有什么东西吧。那它的入口呢并没有在大马路这一边哦，它的入口是在这个建筑物的后面，所以呢你要从这边呢再绕过去，后面才是它这个博物馆的入口。我们去看看吧， Let's go。嘉义市立美术馆新的，然后它开放时间呢是礼拜二到礼拜天9点到5点，礼拜一休馆。OK， 你看看吧。到嘉义美术馆的脸书按赞，你就可以拿到这一本每天限量50本的手册。我们看一下到底长什么样子。上面观看看里面到底有什么样的展。大厅可以拿手册。前面就有看到很大的落地窗，这个算是一个非常前卫的一个艺术展示区，月宫门。超精变的。上面都是一些很旧式的这一种屋顶，我们现在来到3楼，它这个挑高
超高的，整个厅都超高。一个图书馆，这种以前锁窗户的这一种，就是插销，然后进去之后呢，然后把它锁起来。这种窗户很少看得到呢，拜托。帘门，帘门关帘。这还有一个，这边全部的窗都是这一种，这种锁窗的 KO。OK， 那以上呢就是我们今天呢来到了嘉义市立美术馆的一个介绍。那如果你喜欢影片的话呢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那如果你希望更支持我的话呢，欢迎加我的频道会员。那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